大家好，我是浩子。小米 Max 3大电池大电量我已经体验过了。其实我更关心它里边长什么样。我们话不多说，直接暴力拆机。拆机前先把 SIM 卡取出，手机底部有2颗螺丝固定。卸掉后用塑料壳片将贝壳与屏幕模组剥离。小米 Max 3的贝壳扣得非常紧，剥离的时候要格外的小心。贝壳与主板有指纹模组的排线，完全卸下前需要取下卡扣。Max 3是金属贝壳，在贝壳上有很多金属触点，保证了信号的增益。用十字改锥卸下主板固定支架上的所有可见螺丝，将主板支架拆下。主板支架和电池上贴的是石墨散热膜，用来给主板和电池散热。这块散热膜的面积还是比较大。将所有可见排线卡扣打开，拆掉后置双摄相机模组，1200万像素加上500万像素的相机模组。根据查询得知，型号是三星 S5K2L7 和 S5K5518。拆掉前置相机模组800万像素，型号为三星 S5K4H7。拆掉所有主板上的可见螺丝，将主板撬下。因为小米 Max 3的体积更大，所以说主板的宽度要比一般的手机宽一些。手机大部分的元器件都在主板焊接，包括处理器、内存、存储元件。开始拆下 Max 3下方的塑料保护支架，拆掉所有可见螺丝。塑料支架和扬声器升腔在一起，因为手机比较大，所以说音腔也比较大，音质理论上比一般手机要好。开始拆 Max 3下方的小主板，拆掉所有的可见螺丝。小主板的主要作用是扬声器、Mac USB 连接等等。拆卸小米 Max 3的电池，可以看到电池最小容量是5400毫安时，标准容量是5500毫安时。这台 Max 3的电池生产厂商为希望达，用力拉小米 Max 3电池上的易拉胶，就可以轻松的把电池取下。拆下电池后，可以看到屏幕 FPC 和主副板的 FPC。开始寻找小米 Max 3的处理器，将主板上的金属屏蔽罩撬开，就可以看到高通骁龙636处理器。好了，小米 Max 3暴力拆机就到这里。因为里边有一些元器件不知道是什么，所以说我们不能进行瞎编。如果有知道的网友呢，请评论或者弹幕告诉我们。最后请大家猜一下，我手上这台 Max 3有没有装上？开机！算了，拆坏了。